我们把理想跟现实合在一起，我们把高的跟低的拉在一起，所以神话它慢慢形成哲学，哲学就变成什么？变成我们的智慧。那我们的智慧是什么？就是一本易经嘛。我们对易经的认识应该要很明确的了解到，易经它不是告诉我们什么知识不知识的，它不是。如果易经是一本讲知识的书，它老早就丢掉了，因为那么久了什么都变了，你就留了什么用？易经所给我们的是智慧，易经告诉我们，一切一切都是人想出来的，都是人想出来的。我们不用虚拟，我们用想象，通通是人想象出来的。你说这是神话？那我请问你，哪个民族他的学问不是从神话来？那个时候哪有办法一下想得很具体，想得很现在所讲的科学？那不可能的。想象都是从模模糊糊，从不清不楚里面，然后慢慢去具体出现。我们以前有手表吗？没有，就是有一个人在想想想想了以后，手表就制造出来了。我们有钱有麦克风吗？没有，就是有人不断的想想想想到最后，麦克风就制造出来了。所有的东西都是人想出来的，我想这是易经给我们最高的一个答案。易经告诉我们，一切一切都是人想出来的。事实上，人类正是因为有了想象，才有了大千世界、林林总总的发明和创造，才出现了各种各样的意识形态和思想流派。那么易经的思想又是谁想出来的呢？就是伏羲想出来的。那大家一定很羡慕啊，那我也能够想出这些东西来，那不是很好吗？可以啊，的确可以啊，只有一个方法而已，减少你的欲望，你就可以往正当的方面去想。我们把想到的东西叫做天机，中文把那个叫做天机，事易深者天机浅。啊，整天讲股想股票，明天想我怎么样去买房地产，后天想我怎么样这样这样想半天的人，他这个天机是完全没有看到的。事易浅则天机深，完全在自己。伏羲去想的是人类最重要，而且是宇宙最高的一个秘密：万物从哪里来？伏羲是看到太阳从东方起来，然后一直走一直走，从西方下去，他就知道了天底下有一种力量把太阳从东方拉起来，然后一直把它往西方掉下去。这个力量就使得万物啊都受到它的影响，好像它就是宇宙的根源。那如果伏羲是想到这里，那我们就觉得这个人啊，那真叫虚拟，那真叫做虚拟，因为不切实际嘛。怎么会断定它不切实际呢？太简单了嘛，今天一个太阳出来，明天一个太阳出来，哪有那么多太阳？一天一个，一年就300多个，那还得了？就算有那么多太阳，东方有那么大的太阳库可以储存吗？那边也要一个很大的太阳库才能够一天掉一个，一天掉一个。所以伏羲是他就自己否定自己，我觉得这个对中国人也影响很大。人
常常要反省。我们现在已经知道它不是事实，因为太阳它是永远存在的，只是地球自己在转，所以有时候看得到，有时候看不到。可是会不会影响到我们的思路？不会。你看呼吸是它最起码告诉我们，有看得见的部分就有看不见的部分，有一个力量拉上来就有一个力量拉下去，它就产生的有两种互动的力量的这种关联，一正一反，一上一下，这两个东西就构成了什么？构成了太极里面的两个重要的一个内涵。因此呢，他就很想把他的思路把它表现出来，让大家都知道。可是那个时候是没有文字的，呼吸是他把这个力量用一个连续的线来代表，我想这是很了不起的一种做法。我没有文字，我说也说不清楚，我干脆画一个图像，画一个最简单的，今天叫做符号。那时候是连符号这个观念都没有的，可见符号也是人想出来的。他就画了这么一条线，也许当初连画的笔也没有，怎么画也画不出来，他就折一个树枝，就哪一段说，哎，这个就代表那个能量，那个力量。所以一画开天的真实的意义就是一画开天辟地。我们讲到这里已经很明确的知道，当初啊，傅西士他是用眼睛去观察宇宙万象，然后他靠他的想象来替我们造出一套系统来。这套系统的总根源就是一画，叫做太极。我想一切一切都是从这样开始的。傅西认为，既然有一个能量，有一个力量，有一个方向，就有一个相反的方向，就构成了一种叫做什么循环往复，周而复始。因此他就认为，有一个阴就有一个阳，有一个阳就有一个阴。伏羲上观天文，下察地理，思索很久，终于一画开天地。这一画就是太极。宇宙中的一切都是从太极中生发出来的。孔子在他做的十易，也就是《易传》中写道：“易有太极，是生两仪，就是人们常说的太极生两仪。”意思是太极中包含着一正一反两种力量，而这两种力量就是阴阳。那么阴阳之间又有怎样的关系呢？